又到了穿小白鞋的季节，虽然它好看哈，但真的不耐脏。所以像打理鞋子的东西呢，就不用买太贵的。这个品牌现在应该没有人会不认识了。它这个双头的设计哈，我还是第一次见。平时呢，需要洗像这种外表很脏的地方，就给它这么去喷一喷，然后再这么来回给它擦干净就可以了。来看看它有多脏。家里有这种不好打理的网面鞋或者是布鞋的话哈，然后呢就可以把这儿打开之后再去喷。它喷出来之后就是这种液体。喷完之后再给它稍微静置一会儿啊，你看这样刷的时候就轻松多了。它这个里面还添加了氨基酸的成分哈，不伤手也不伤鞋。我们来冲一下看看效果呢，跟这个对比一下，是不是还挺明显的？行过小周天。加直觉，贫道我本是龙虎山，得了道的小。我妈做饭一直都偏咸哈，前两天呢，医生说她必须得严格控盐才行，然后我就给她买了个定量盐罐，她这个还挺神奇的，你就这么按一下，它就是0.5克，它是这种宽瓶口的，所以平时往里面倒盐也很方便，尤其是家里有老人和孩子的，你就可以给他买一个这个定量盐罐，它往下撒的时候比较分散，就能避免炒菜的时候不均匀，而且这个盐呢，成年人一天摄入的话是不能超过6克，老年人的话一天不能超过5克啊，小孩的话呢，一天是不能超过1克的，有了这个定量盐罐之后就能进。